然后再来就是欢。好，先喷嚏先打一打。哦，哦，很真实哦。啊，好别的地板。应该没有关系吧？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天哪，生理反应。好，右边要出10下，天哪，我要哭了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天哪，尬了。好，那我要哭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？Ayan. Try natin sa kabila. Ate, kagilok eh. Ayan. Pasok ko na. で、それで湿ったら OK っていう形ですね。いきます。2センチね、2センチ。こっから2センチ、ここでしょ。なんか右の方がいい気がする。まだだね。まだ5秒。皆さん数えてね。5秒ね。1、2、3、4、5でしょ。結構長いんだよ、5秒って。1、2、3、4、5。今5秒いったよね。5秒いったよ。あー、しんどい。無理かも。要はさ、小寄りだよね。小寄り。これね。もうちょい手上げやな。結構顔も上げたりしてやんか。そうそう。グイッと。ああ、まあ、ええな、それぐらいで。くるっくるっと回して。回したくるくり。もうええんちゃう。怎么办？哦，好痛苦哦，好痛苦！我也流眼泪了。下一个，下一个。现在有1分钟，1分钟。OK， 然后呢？1分钟后，我现在一直流鼻水了。等一下，我真的一直流鼻水。
这样，还没啊。卫生纸啊。还没啊。好了啦，还没啦。眼睛变。啊，电影赶快一点结束啦。好啦，快点。一点都不夸张，我跟你讲，你等一下。哦。哎，你这个表情好想死。我跟你讲，我这边已经要掉眼泪了，真的不唬你们。哒啦啦啦。怎么那么苦？你可以跟我说一下你想。对，我们就把它放到你的。我就要哭了。我不哭了。然后第二遍想打喷嚏是正常的吗？正常的。等一下，你很狠哦，用2公分。刚是有地震啊！才有地震哎，好大哦！听说。